在嘲弄爱得轰烈方逝，只是你为何如潮汐退走了，只为生存我曾如何埋没我的心，长期磨砺我宝剑，成就了登上悬崖峭壁的女子，人在此真亦犹疑，退都未容易，谁望到可以名留心史是如何合意，其实所有故事只有我知，谁让那初到皇城劫是留恋那段被陛下宠爱的好时光，可此一时彼一时啊，就算姐姐再等上一千个晚上，哪怕那兰陵王舞姐姐跳得比长孙皇后还好，陛下也不会再来了。这就是后宫的女人，生死一笑为君王。朕知道，朕如果对她好，那她以后在宫里的日子就会更加艰难。不过微臣认为，此刻爱慕陛下之人，将来未必不会祸乱我大唐江山。俗话说世事难料啊，要不然怎么会有忍痛割爱一说呢？是啊，反正没痛在你身上。起来，陛下终于肯见媚娘了。朕只是有些好奇，你明明知道朕在故意冷落你，可你却固执的非要跟朕再见上一面，为朕做顿饭，跳一曲舞，对你来说有什么意义呢？媚娘知道陛下为什么要冷落我，但也盼陛下能够明白，不管你对我怎么样，你对我好也好，坏也罢，在媚娘的心里，我对你的情感都只是我自己的事。有些人有些事，只要遇到了，经历过，只要在这个世上它真的发生过，哪怕是只有一瞬间，在媚娘的心里，它就是永远。既然如此，明日巳时你到甘露殿来吧，为朕再跳一曲兰陵王，到时候你的心愿或许会有个结果。
四时，你来甘露殿，再为朕跳一曲《兰陵王》，朕一定让你得偿心愿。跳得如何？很好。朕是问，他跳得比你如何？陛下此举什么意思？朕只想告诉你，你说为朕舞一曲《兰陵王》是独一无二的，可对于朕来说，能舞此曲的比比皆是。至于面具后面是谁，朕根本无所谓。徐婕妤本不擅长舞蹈，可是为了给朕跳好此舞，苦练了很久。她能达到今日这样的程度，付出多少，这外人是无法知晓的。可是，在宫里，只要朕愿意，这种付出，要多少有多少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从今以后，媚娘不会再来打扰陛下。谁能看我惊天动地，连流泪都觉无味。上辈子一早让你甘心重逢。淡淡无字写下传奇，悠悠荡荡没你走飞，若起当今夕可以忘记，天再亮偏舍不得你，任世间流传是与非。臣妾明白陛下的心意，但臣妾也不怪陛下。入宫以来，臣妾第一次觉得自己对陛下有用过。臣妾对陛下的情谊不比媚娘差啊。自入宫以来，陛下对臣妾的赏赐早就已经远远超过了后宫其他那些嫔妃，臣妾万分感激。可臣妾想要的可不是这些。你还要什么？臣妾只想要像媚娘一样，可以时常陪伴在君侧，替陛下分忧解劳，带给陛下快乐，如此而已，别无他求。陛下，陛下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陛下，武才人他怎么了？武才人他投了镜出池了。
你没给本宫一个准话，这样武才人真的可以脱离危险吗？回娘娘，武才人侵染雨水时间过长，其经络和血脉均受到寒气所侵，加上心色郁结，如今臣等也只能一试，用杜仲参芪等药材泡在盘龙池中蒸身，但愿武才人能吉人天下。吉人天下？那照你的意思，那武媚娘的生死只有听天由命了。请陛下恕罪，微臣无能。熏蒸的药都弄好了吗？药都已调好，武才人即可熏蒸。好，退下吧。谢陛下。你们也退下吧。是。陛下，太医们已经尽力了，请陛下再给他们时间。臣妾相信武才人一定会吉人天相的。朕明白。还有，请陛下恕罪，臣妾自作主张把武媚娘带到甘露殿。你做得对，朕明白你的心思。退下吧。是，陛下。盛极而衰了吗？这么快就枯败了，等不及本宫修剪你啊。哼，也罢，还有你，别以为你长得好，长得美就了不起了，本宫看了着实碍眼。哼。娘娘，我听说武媚娘醒了。你娘娘息怒，娘娘，这可是您最喜欢的花，奴婢现在叫人拿土重新种上。死了就死了，还让她活着干什么？是，奴婢愚钝，说错话了，又惹娘娘生气，娘娘息怒，奴婢知错了。武媚娘那个贱人，竟然又活过来了，陛下居然亲自为她暖身，替本宫给魏王传个话。那个武媚娘，务必尽快给她除了。是，娘娘。媚娘，你醒了。淑妃娘娘，太好了。哎，小心，来人呐，把药端上来。娘娘，媚娘，这一次你病得可不轻啊，你是不是真的心灰意冷，才起了轻生的念头？媚娘虽然心中苦闷，可是也没有愚蠢到想要自裁的地步，只是在冷月里面待得久了，不知不觉间便晕了过去。本宫一向以为你并非庸常的女子，动不动就哭闹上吊，宫中所有人会这么做我都相信，偏是你我却不相信。可是你此番这样作践自己的身体，那也不应该呀。淑妃娘娘教训的事，媚娘以后再也不会做这样的傻事了。你知道吗？太医们
费了多大的劲儿才把你救回来的。陛下，娘娘，是不是陛下来看过我？未曾来过。你骗我的，对不对？我在梦里面昏昏沉沉的时候，我好像感觉陛下来看过我，我一时恍惚间似曾身处甘露殿，他来过。娘娘，你告诉我，陛下来看过我，对吗？媚娘，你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尽快养好身体，早日康复，这是对陛下最大的慰藉。陛下，陛下，媚娘，快拿衣服给武才人披上。怎么样了？直说，朕不会怪你。回陛下，恕微臣直言，武才人因酒寒附身，虚进三药，争邪体，然陛下乃康健之躯，自然承受不了如此竞争。如今燥热之邪淤结体内，恐得调理一阵子了。就这个？瞧你这神色，朕还以为朕得了不治之症呢。给朕好好开个方，调理。遵旨。退下吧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老奴想不明白啊，你说你跟武才人这是何苦？你也退下。是陛下。哦，微臣拜见武才人。谢太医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陛下是生病了吗？武才人刚刚脱离险境，尚需卧床静养才是，实在不宜。我没事，你告诉我，陛下怎么了？是不是生病了？这武才人，王公公，你好了？媚娘，媚娘想见陛下，公公，希望你能通融一下，进去跟陛下说一声行。陛下已经下旨，今夜不见任何人。就一眼，媚娘求你。武才人，万万不可，你这是折杀老奴了。也罢。觉得是你，可是他们都跟我说不是。刚才恍惚之中，我感觉好像是你抱着我沉入了湖底，我们越陷越深，好像这世上就只剩下了我们两个人。陛下，我到现在才明白，你疏远我只是因为你心里怕。是啊，你是伟大的天可汗，怎么会因为一个小小的女子而牵绊纠结呢？Thank you.
陛下，臣妾给您献舞了。人是谁？你能看到的，都只是武媚娘。这扩地志总共是550卷。特赠与诸位大人，望诸位有空的话多多指点。扩地志完成并非本王一人的功劳，全依靠文学馆众位博士。哎呦，楚大人！殿下，楚大人今日可要多喝几杯啊。哦，房大人就在那边的上座，刚刚还问起您呢。这个喜算是给魏王殿下道迟了。王爷编纂此书，实乃大德也。扩地志，必将如《吕氏春秋》般传诸久远，以泽后世。楚大人过奖了。前几日，父皇龙体抱恙，我是日夜担忧不已，实在没有什么心思去庆贺此事。可这几天，父皇的身体有所好转，我这才想起利用此机会给他冲冲喜，让父皇也高兴一番。殿下的一番孝心。比这扩地志更为珍贵啊。哪里哪里，楚大人请。好，请。楚大人里边请。王爷已经派人去请太子了，都被那个称心挡了回来，现在太子还在东宫里呢。继续派人去东宫，放个机灵点的，切记一定要掌控通知父皇的时机，过早过晚都不成。明白了，一切都在咱们计划当中。陈心，陈心，快点来陪本宫饮了此杯酒。太子殿下，站住！站住！太子殿下，快拦住他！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我是魏王府的人，有要事拜见您。让他们起来。太子，他们擅闯东宫。我说让他们起来。小的拜见太子殿下。你们是魏王府的人，来这里做什么？启禀殿下，今日乃是我家王爷扩地志书成之日，我家王爷欲请太子殿下到王府参与庆祝，三日前便派人前来东宫送帖子，可是一直被拦着。原来如此。臣妾肆意妄为，请太子责罚。我知道了，你们回去吧。不知太子殿下可有意离驾魏王府？今日魏王府的庆祝会持续至深夜，到了戌时更有烟花和西域胡姬的歌舞表演。滚！小的知错，这就告退，这就告退。
陈心。这方向可是魏王府的所在。是。今夜从这儿望去，便可看见魏王府上空的烟花了。你拦得住那些送请柬的仆人？拦得住这些烟花吗？我可以吩咐下人竖起帷帐遮住那些烟花。何必行此自欺欺人之举呢？纵然看不见，但那些烟花可还在，我现在就可以看见今夜魏王府上空的烟花在天上炸出一片片的灿烂，就像青雀的笑容一样。帷幕虽遮得住我的眼，却遮不住我的心，更遮不住今夜魏王府的风光啊。殿下，陈心自作聪明，打扰了您的酒席。人生不如意十之八九，怪不得你。陈心，你觉得青雀待我如何？魏王是殿下的亲兄弟，在我看来他一直对您恭敬有加。是吗？殿下可知自己在朝中真正的敌人是谁？在得知殿下受伤以后，他当夜痛哭不已，曾经一度昏厥。现在长安城内外都在称赞魏王重情重义。殿下，您可是要去魏王府？不可。你若懂我，别拦我。好，那我陪您一起去。大家，大家，不好了！什么事情那么慌张？启禀大家，刚刚有朝臣来报，说太子殿下喝醉了酒，带着手下正直奔魏王府而去，只怕这是要闹事啊！好，庞大人、杜大人，太子驾到！臣弟，恭迎太子殿下。免了，免了，免了！今儿个魏王府有喜，本宫是来讨杯喜酒喝的，大家随意啊！多谢太子殿下。免了，免了。太子殿下，亲临文学馆，是臣弟这里蓬荜生辉，臣弟感激不尽。四弟啊，你这主人做的也太抠门了吧！本宫都登门半天了，怎么没有半杯酒喝呀？是不是本宫不受欢迎啊？太子恕罪，酒来。臣弟只是在父皇面前领了一个休书的苦差事，太子今日来，正好为臣弟指点一二。臣弟敬太子殿下一杯。指点？书已成册，木已成舟，有什么好指点？就像本宫这条瘸腿一样，一切都太晚喽。那第一杯就敬我这条腿，好歹也沾得几分此书的油墨味儿。可喜呀、啊，痛快！陛下驾到！父皇，儿臣恭迎父皇。混账东西，当着满朝文武，给朕丢人现眼，你好大的本事！不知父皇驾到，有失远迎，请父皇恕罪。你如此胡闹，还像个储君吗？父皇息怒，太子殿下只是为儿臣感到高兴，并无他意。青雀，你今天受委屈了。
王德，在。宣旨。是，陛下。陛下有旨，魏王李泰听宣。儿臣李泰接旨。修身贵乎甚始，笃学不分幼长。夫人虽秉定性，必须博学以成其道，故李云：玉不琢不成器，人不学不知晓。古人勤于学问，谓之易德。为家业，李泰潜心向学，修书扩地志，赏白银3000，准于魏王府扩建文学馆，特授广览文博大才之权。儿臣李泰谢父皇隆恩。魏王殿下，大家告退了。多谢公公。皇兄，起来吧，父皇已经走了。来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。你说什么？殿下去魏王府大闹，被陛下当众呵斥责罚。是。那陈心也在他身边吗？确实如此。要是再这样继续下去，殿下迟早会出大事的。不行，我必须得阻止他自毁前程。娘娘，娘娘还需谨言慎行啊。如今殿下的脾气，除了那个陈心，可是谁的话也不会听啊。对了，娘娘，您之前不是说想要见见那个武媚娘、武才人吗？是啊，本来我只是想向他讨教如何得到男子的宠爱，但那天听魏征大人和殿下所言，也许武才人会是我东宫的一大弊助。骊山狩猎之后，替本宫安排，是时候该与他见面了。是。这马，陛下，狮子聪已经被我给驯服了，你别怕，他是不会伤害你的。我不要狮子聪，我要你。陛下，你跟我一起走吧，一起离开这，离开太极宫，离开长安城，好吗？陛下，快，跟我一起走，我们一起离开这。大家方才睡着了。嗯，今日可是惊蛰呀。回大家，今日正是惊蛰。后日骊山之行，宣武才人陪驾。是，大家，老奴这就去通传。吴姐姐，刚才王公公来传话，陛下有旨宣你后日半驾骊山。徐婕妤。林公公你可来了，打听到了吗？这徐婕妤并没有在此次随队的名单之中啊。这样，林公公，
这是一点小小的心意，你就收下吧。徐婕妤实在是太客气了。林公公，那你可有打听到此次骊山随行还有什么人呢？哦，奴才听说有众位皇子公主，哦，本还有咸陵宫的杨妃娘娘，不过娘娘近日身体抱恙，怕出宫见风就不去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武才人，他也去的。媚娘。殿下，何事？啊，陛下有旨，明日骊山狩猎。我知道，等候多日，也该出发了。陛下吩咐，让您好好修身养性，此次狩猎您就不必去了。刚才母亲说有何事要嘱咐儿臣？最近宫里看似很太平，什么事都没有，可是我觉得狩猎当日一定会有事发生。武才人，你还记得吗？骊山之行，你一定要守在他身边，尤其是狩猎的时候，你记住要寸步不离。前些日子您还在嘱咐儿臣要远离武才人，可是今日为何又要儿臣去保护他？你别问太多了，照做便是，事后我会告诉你的。是。太子身手矫捷，你看看啊！再来！哎，殿下，你怎么回事？没事没事，成心，扶我起来。哎，哎，从明日开始，我在长安城外狩猎，骊山，谁稀罕？喝酒。倒酒。殿下，怎么了？不到是吧？不醉不归。陛下没有宣我陪嫁骊山，你问清楚了。陛下没有宣我。啊，武才人，确实如此。可是他却宣了武媚娘同行，不行，不能再等了，我要见陛下，我要让陛下看到我现在的样子。萧才人不可，贵妃娘娘说了，您不能离开乾相宫。闪开，谁敢拦住我？你要去哪里呀？姨母。乔儿想见陛下。好呀，那你就去呀。谢姨母。你这蠢货，进宫那么久，满脑子只知道争风吃醋的，一听到武媚娘能去骊山就心急火燎了，还是你自恃已经有了横行后宫的本钱，便不把本宫放眼里了？姨母息怒，强儿一直对姨母奉若神明，只是强儿心中有些委屈。
以后莫做傻事了，要好好听本宫的话。你现在这身体啊，根本就不适合远行，更不是见陛下的最好时机。相信我，很快的，你就能见到陛下了。到时候，那个武媚娘，还有徐慧，他们都会狠狠的被你甩在身后。强儿，强儿一定谨记姨母的吩咐。就冇将武媚娘带到梁山，然后撇低佢。等埋我，等埋媚娘。之后嘅事就交俾你。陛下，如果你仲系唔放心媚娘，你直接同媚娘讲就得啦。媚娘会自行了断。